挑战用老版本的出装来玩现在的凯皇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相信很多新手玩家都不认识这些装备。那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叫做黑色战斧，也就是现在的暗影战斧。这个曾经叫做三圣之力，变成了现在的宗师。还有这个曾经的无尽刀锋，变成了现在的无尽战刃，长得还挺像。好的，今天就来测试一下，曾经的老装备放到现在还能玩吗？好像曾经的凯都很少做肉的，这把带的暴击铭文给你们看，一刀一个暴击，简直不要太爽。滚！随后经过我漫长的发育和实战，我总结出了这套老装备放到现在绝对能玩，估计还能成为现版本的上分密码。建议大家一定要带个闪现，看谁不服上去就是一个二闪，又帅又有伤害，哪个男人不爱？当然带闪现不是为了帅，而是为了去切 C。看我这波直接一个二闪，两刀带走莱西奥，现在已经出完两个无尽战刃了。怪不得曾经的凯他不做肉装，没想到纯输出的凯这么强，凯皇不愧叫做凯爹。还有你这个刘禅，你以为我没伤害吗？当然也是有短板的，短板就是太脆了，很容易被秒。管他能不能扛伤害呢，有问题那就一刀解决，解决不了那就两刀。最后非常推荐大家去玩一下老版本的凯皇，